我有几天没看着爱顺孙子了吧？八哥有一信息了，这周清远每天盯着咱们灌浆，这有2天没出过财务室了吧？你什么意思？我就觉得上有点不太对劲儿，没有吃完饭，我上对面工地看看去。瞎看什么？你是不是傻呀？啊？那钱是什么大风刮来的？ 你都在那儿挣着呀，他还不是说他在那对面工地承办了工程吗？我过去看看去，是不是在那边呢？哎呦，二哥就别吃了吧，咱们那么累，中午还是补个觉，是不是？补什么补呀？我告诉你啊，你别给我睡了，你去那财务室给我盯着。谁啊？周清远啊。多新鲜啊！这姓孙的找不着，你还不得看周清远干什么呢？ 行啊，八哥说的对啊，听二哥的有饭吃，趁着吃这个。还有上面那个，那个你可能看一下，我先挖掉了。这工地上还有钥匙吗？咱再看一下这个，这个是关于钱的那个。好吧。然后这块你看一下有什么？做一下。啊，然后还有这个东西比较好。工地挺好的，您是哪儿的呀？我老家江苏盐城的。你们那老板也是江苏盐城的吧？我们老板不是江苏盐城的。啊，不是，你们这儿的孙总不是江苏盐城的吗？哪个孙总啊？嘿，哎，就你们那个老大，不是姓孙吗？我们老大不姓孙啊，我们这是雇主承包的，姓顾。不好意思啊，搞错了。你别骗人！这个我也是被骗的，都是这个姓孙的跟我没关系啊，这个。什么人呢？我们找他。这个姓孙的跟我说，他让我坚持。上周他说坚持3天，结果这3天过了，我找不见他人了呀！我这他是不是卷钱跑了呀？ 他早就想跑了，他上周发多资了，他就已经撑不下去了。花钱，花钱，花钱！我跟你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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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跟你说
哪儿啊？去那边干嘛去了？好，我努力。快去！